像这个是中间有一个腰带的，这是我的第212支笔。我介绍一下我的商业模式啊，就是在开始讲之前，总要先讲一下老师有多厉害嘛，大家等一下才会认真听嘛，不然就是你会觉得这是哪里来的？对啊，我从第一支笔开始，我的笔上面都有编号，然后呢，我每10个号码我涨100块。那你们猜我现在做到几支？做了几支？我现在大概做了400多支，所以你看400多支，我的笔是不是涨了4000块？我一开始一支卖2000块，我现在一支卖6000块。可是，当然我的技术有增加，我的配件有等级有增加，但是增加的幅度绝对没有它增值的幅度高。那这是艺术品的操作的逻辑。譬如说，我的第5号笔，我根本还没做，它只有号码，但它没有东西。可是它现在值多少钱？它现在值6000块嘛，对吧？可是它什么都没有做啊，它被我自己炒作，对啊，所以我很建议大家做好的。所以我上面有第一个是我的 logo， 第二个是我的电商的分类编号02，就是我的那个就是原木笔。然后以前有会上年份，然后这是我的在2021年做的第212支笔，是不是就很清楚？好，那这支笔是我的第398号笔，所以这2支笔它的价值就不一样，这就是我的商业模式。而且因为每个号码只有1支嘛，它就更可以衬托出它的独特性。所以假设譬如说你现在要做一批笔，它是绝对不可能一支卖超过1000块的，因为看起来都长一样，但是每一支都不一样，它才可能往上走。这个是高价笔的操作的方式。好，这种叫锋端笔。那这种呢，就是我们一般是升套件笔啊，所以你看它前中后都是有金属套件的。所以这2种的加工方式就会是完全的不一样。好 ，OK， 那这个就你们可能现在还做不到这个，我们等一下就专讲套件笔。所以这几种都是套件笔。好，那这个是按压的自动铅笔。OK， 这支笔就是我现在我惯用的，这叫新都会风，这个叫传承，在那个就是盛阳的那个里面，对，这一支套件好像100多块，那这一支是它钢笔里面算是最贵，一支好像350块，但是这一支我已经做了几百支了，它的瑕疵还有它的耐用度跟它的那个镀金的那个品质，相对来说我觉得是好的。这一支一开始是很多瑕疵，这支被人家骂死了，然后经过一直调到最后，其实也还不错。所以这大家可以看一下。哇，这一支是花梨树柳，这一支是那个狗骨仔，高骨啦，没听过啦哈。高骨啦就是其实木头要偏白色的很少，除了枫木，然后高骨啦、七里香，其实木头要偏白色的非常少。那这个是其中一种这样。好，钟哥。笔通常是这样子，是正面是不是？什么意思？就是朝左边。对啊，我们也有雷射，所以这一边不行吗？还是说看你自己的定义？就看你自己的定义啊。我就是这样，因为它装到盒子的时候，其实就是它是躺这样子的，对不对？对，所以它是这样子鉴赏的。OK。然后这种组装的笔啊，就是我们在做艺术品的时候会强调它要对纹啊，所以这上下是对纹的，所以呢，它就又有很多学问。譬如说这个螺牙是2面的，所以你不管从什么角度锁，它最后都会 just make。但是有些螺牙是单纹的，所以你有可能没有锁到，它会刚好相反。那它就价格又会差一点这样子。对，这是一种，就是我觉得是里面的诀窍啦。所以对纹是就是最基本的一个要求。但是假设我们用的木头是没有什么纹路的，这个跟你没什么关系啦。好，那锋端笔的极致就是这个，就是全部所有的金属套件全部埋在里面。哇！好，所以这里面它就是一支钢笔。
然后一样啊，就是大家可以看，这是蛇纹木，可以锁到最后，一定要是刚刚好 just make。哇！然后最好是中间是完全没有缝隙，这个才是就是比较合格的啦。当然套件比这种套件比没有这种问题，因为这个套件它本身有一些设计是，你如果差一点点。其实是看不出来的，然后其实是摸不太出来，但这种就不行啊！你看这种是基本上你们可以摸摸看，它基本上要在完全平面上这样。好厉害哦！只是我的漏一个缝啊。上次花莲也有教，就是花莲那边的那个工作站主任，他们有请他们，然后结果大家都做的很像香肠，好，OK， 那这个材质是硬橡胶啦，这是我们在做那个就是生漆的创作，所以刚刚魏婷问说怎么可以做，这里面是贴金箔，然后再上那个透漆，那漆艺跟木工车床它就是2件完全不一样的事情，所以漆艺又得要拜师，对，所以这几支是漆艺啦，所以像这个是日本的那个离地技法，就是它撒金粉上去，然后它最后是可以做出玻璃的质感。那这里面的材质我是用木头，那你可以不用木头，因为就是到最后其实看不出来的。我用的是黑檀，对，大家可以摸一下黑檀可以做这个，跟快干的质感。上万了吧？这样一支。对啊。哇，好漂亮哦！我的破万的笔就是生漆的笔，生漆。对，这种质感你可以摸一下。为什么我不用快干？就是快干摸起来就是塑胶啦。对啊，就是塑胶感很重。对，塑感啊，生漆就是温润，而且它会越摸越亮。然后它唯一怕的就是刮，它不怕烫，不怕酸，不怕碱。它唯一怕的就是刮，那就算是刮也很好修复，因为它是手工打磨出来的嘛，所以其实我只要在磨过之后，它就可以恢复。好，那火力展示完之后呢，我们就